溥仪做梦也没有想到，皇帝美梦仅仅做了不到14年，就即将画上句号。在日本天皇宣布无条件投降之后，溥仪将会做出怎样的反应？行将覆灭的日本关东军又将做出怎样的垂死挣扎呢？请继续关注辽宁师范大学郁大华教授为您讲述《末代皇帝溥仪》第18集《伪皇退位》。日本关东军操纵伪满傀儡政权，奴役中国人民，妄图吞并中国东北。然而黄粱美梦尚未清醒，灭顶之灾已经降临。1945年8月6日，美军在日本广岛投下了原子弹。2天后，150多万苏联红军越过国境线，攻入伪满洲国，打响了消灭日本法西斯的第一枪。此时关东军的作战力量只有鼎盛时期的1/3，根本无力抵抗英勇无畏的苏联红军的进攻。那么面对即将到来的灭顶之灾，关东军又将如何控制溥仪及其傀儡政权呢？辽宁师范大学郁大华教授继续做客百家讲坛，精彩讲述系列节目《末代皇帝溥仪》第18集《伪皇退位》。在苏军发动进攻的第二天，就是1945年8月9日，关东军司令山田乙三率领参谋长一起求见溥仪，在伪帝宫里边，对面色苍白、胆战心惊的溥仪宣布，日军重新调整了战略部署，决定主力退守南满，并在东部山区构建防线，让出满洲的北部和中部，采用游击战的形式跟苏军长期周旋，必将取得最后的胜利。为了贯彻这一战略，要把国都迁往通化，皇室和政府都要迁到那里去。溥仪根本不相信最后胜利这样的鬼话。别看关东军对他封锁消息，但明眼人都能看出来，日本人倒霉的时候就要到来了。因为今年5月，德国法西斯投降了，世界舞台上只剩下日本人还在做着毫无意义的垂死挣扎吗？还能蹦跶几天呢？还最后胜利，溥仪根本就不相信。但他一时又琢磨不透山田的真实意图，正在疑虑之中，吉冈安直恶狠狠地说了一句，陛下如果不走，必定首先遭受苏联军的杀害。这句话让溥仪心惊肉跳，他怕给日本人留下3心2意的印象，所以低头同意了。但关东军让他立即动身，这无论如何办不到，关键是财产和人口太多。经过再三哀求，山田答应宽限2天，但是11日的晚上必须启程。于是山田就走了。山田一走，溥仪顿时就忙乱起来了，因为不是说要迁都吗？他首先敲定了一同出逃的人员名单。当时溥仪的家属很少，只有皇后婉容和福贵人李玉琴。婉容大家伙知道，皇后吗？怎么又冒出个李玉琴呢？原来在1943年的春天，溥仪纳了个妾，按照宫廷的规矩册封为贵人，名为福贵人。李玉琴进宫的时候才15岁，是个穷苦平民出身的长春汉族女孩。
溥仪为什么挑选一个年纪小、出身低的女孩子做妻子呢？是因为他认为这样的女孩子不大可能是关东军的间谍。所以溥仪的家属就这么两个人，乌儿乌女，但是其他各色人等不少，比如弟弟妹妹及其家属，自小哺育他的奶妈，佣人、随从及其家属等等，将近200人之多。附带说一句，溥仪向关东军请求获得批准，把弟弟溥杰、妹夫万家熙、润琦从其他单位调来，任命为皇帝的侍从武官，放在身边。这些人啊，都是溥仪的近亲呐、啊，而且都是伪满的中级军官。那么放在身边啊，一则做保镖，二则毕竟血脉相连，生死与共。紧接着要收拾行李，溥仪要带走的东西很多，大致有这样几类：一、黄金珍宝，其中有些啊是清宫的物品，具有文物和艺术品的双重价值；二、现金，有100多万元的伪满货币。大家想过没有？中国历朝历代的皇帝是不拿俸禄的，因为是家天下，自己给自己家干活啊，所以不用拿钱。但是溥仪在伪满当傀儡皇帝，关东军一年给他80万元的伪满货币，伪满货币的币值是比较高的。溥仪平时困在伪帝宫里边，有钱无处花，所以攒下了不少钱。三、小件的文物，善本书和书画。就拿书画来说吧，多为中国古代绘画精品，比如有张择端的《清明上河图》，还有像赵佶、苏东坡、赵孟俯、唐寅、文征明等历代名家作品80多件，堪称无价之宝。这都是当年从清宫中偷运出来的，本来存放在天津，后来让吉冈安之给弄到了东北。四、药品，有号称千年的野山参啊，有虎骨、鹿茸、犀牛角、冬虫夏草等等，还有不少西药。五、书籍，大部头的像《清石录》啊、《大藏经》啊等等。六、列祖列宗的牌位。七、武器，所有出逃的这个男性成员啊，每人带了一把手枪，还有什么呢？指南针啊、望远镜、子弹等等。八、最大宗的是生活用品，装了130箱，有大米、白面啊、食用油、糖等等啊。另外还有溥仪穿的衣服、被子啊，就是盖的被子啊，还有枕头。甚至纸张、茶叶、烟酒、罐头等等。溥仪有记日记的习惯，一共几十本日记啊，也一起带走。说是迁都，实际上连伪帝宫当中的司机、厨子都知道，这一去是不可能再回来了。但毕竟不能带走很多东西啊，所以库房里边价值不菲的，像照相机、摄影机、中药材、衣服鞋帽、电器家具等等，实际上就不要了。随从们发现溥仪没有一个适合随身携带的手提箱。李国雄，这是溥仪的亲信，拎过一个黑皮箱啊，打开把其中的电影放上去扔出去，一看大小正合适，于是就把黄金、白金、钻石、珠表、手表等等装入其中。还有一些东西既不能带走，也不便弃之不管，溥仪下令烧掉。比如他雇了一个日本摄影师，给他拍了很多纪录片。那么这些电影胶片拿到锅炉里边焚烧，但烧了半天没烧完，还差点引起火灾，于是剩下的
就装箱带走了。进入中国东北地区的苏联红军一路气势如虹，凯歌高奏。日本关东军虽有小股抵抗，但犹如丧家之犬败于营。围都长春尽管距离中苏边境尚有一段距离，但城池被破是早晚的事情，所以溥仪指挥随从抓紧收拾相关物品，希望尽快逃离长春。可是兵败如山倒，面对即将覆灭的家产，逃难的人群如潮水一般一起涌进了长春火车站。那么溥仪一行将如何离开长春呢？溥仪离开伪地宫的时候，汽车有限，一同逃难的很多人直接前往长春火车站，他们亲眼目睹了前所未有的混乱情况。从车站广场到候车室，挤满了急于逃出长春的日本人，所有人都穿上了最体面的衣服，女人都把头发剪短，穿着男人的衣服。他们是下城的日本人，被关东军撇下不管了，在中国的土地上离开了刺刀的保护，这些曾经的统治民族将面临什么下场，不问可知。所以巨大的恐惧使他们急于离开中国的土地，都跑到火车站这儿来了。据嵯峨号流浪的王妃一书记载，整个火车站都挤满了黑压压的难民和堆积如山的行李，室内无插脚之地，门外还有很多淋在雨中的人们。孩子们可怜的哭叫声和母亲们不耐烦的斥责声混杂在一起，不知是什么人在喊着火车什么时候走啊，难道就见死不救吗？站长在哪儿？这些皇室成员由日本宪兵开道，分开人群来到站台，依然是一片躁动的人群要冲上火车。为此日本宪兵拔出了战刀，这样一来伪满皇室的这些人啊才得以上车。接近午夜时分，火车开动，站台上的日本妇女依然抓住车门不放。十分钟后，火车停靠长春东站，车上的乘客没有人知道在这个货运站伪满洲国皇帝溥仪登上了火车。皇族成员接到通知，纷纷挤过杂乱的人群来到车尾，那里是溥仪的专用车厢，秩序井然啊。那么来到这里，随即火车加速消失在蒙蒙的雨雾之中。溥仪知道这列火车的终点站是通化，长春到通化的铁路距离不过500公里，而且满洲铁道株式会社的火车历来以高速著名，当时全世界蒸汽机车最快的时速都是南满铁道给跑出来的。然而这辆火车慢得像个蜗牛，逢站必停，一停就是一两个小时。为什么呢？要收集前方的情报。现在的伪满洲国呀，遍地烽烟四起，抗日武装也下山反击，日本侵略者几乎面临着四面楚歌的困境。这样一来，这火车就走得特别的慢，直到8月12日的午夜时分，经过24小时的长途颠簸，火车才抵达了通化。那么乘客就都下车了，溥仪没有下车，因为关东军司令山田乙三登上了溥仪的车厢跟他谈话啊。山田乙三讲了战局的进展和下一步的打算，讲了关东军司令部已经迁到通化来了，满洲国政府也在这里开始运转，但是通化不是溥仪的终点站，关东军选择了一个合适的地方来安排溥仪，在哪儿呢？还得走啊，
位于长白山下鸭绿江畔的临江大荔枝镇，那里边山高林密啊，有一座铁矿可以躲避苏军的空袭，要把溥仪安排到那儿。溥仪一脸疲惫，听凭摆布，随即山田下车，火车又开动了。清晨七点，火车抵达大荔枝，溥仪一行被安排到离车站三里远的矿长住宅里边。据玉芝安回忆说，这一带啊，环境幽静，有连绵不断的青山环绕，有滔滔不尽的绿水长流，空气清新，不时有山鸟呼鸣。恰逢初秋季节，万里碧空，蓝得让人们感到震撼。随着早晚日光的不同，层峦叠嶂的远山变换着不同的色彩，非常非常的美。但是这些落魄的人们，谁还有心思欣赏大自然的美景呢？人们有的忙于做干粮，有的忙于打麻将。溥仪百无聊赖，无精打采，除了求神算卦以外，就是躺在榻榻米上发呆。此时的战场局势已经逐渐明朗，在美国原子弹和苏联红军出兵的双重威胁之下，日本天皇被迫表示愿意接受任何和平条件。1945年8月15日中午，日本天皇通过广播发布了接受波茨坦公告、实行无条件投降的停战诏书。而正在逃亡中的溥仪一行，当他们听到这样的广播时，将会是怎样的表现？而行将覆灭的关东军是否还要做最后的垂死挣扎呢？1945年8月15日，这是中国人民自道光中叶以来百年奋斗、浴血牺牲，终于换来了史无前例的全胜局面的狂欢之日。然而，对日本军阀及其傀儡们来说，这是一个宣告他们灭亡的时刻。接近中午的时候，吉冈上魂落魄地来见溥仪，他说有内地的重要广播必须收听。当时伪满的日本人把日本叫内地，溥仪心中有隐隐约约有了一些预感，赶紧派人去找溥杰来当翻译，因为他那点日语听力啊不够用。中午时分，收音机开到了最大音量，播音员提示听众起立，随即响起了一个沙哑的声音，原来这是日本天皇的讲话录音，信号不好，时断时续，但是在场的人基本都听懂了。天皇决定接受联合国的条件，结束战争，实际上宣告了日本帝国的无条件投降。这是中国人民狂欢之日啊！但是呢，对溥仪来说不是这样。据溥杰回忆，他说听到这里溥仪哭了，我想安慰他，可是实在说不出话来，我俩手拉着手相对流泪。完了，这下子彻底证明满洲国是完了，因为连日本都投降了，哪还有我们的生路呢？这哥俩都哭了，吉冈安直也哭了，他的眼泪表达的是军国主义分子的死不甘心。溥仪在巨大的恐惧压力之下崩溃了，他突然跪倒在地，一边磕头一边用手抽打自己的脸，嘴里不停地在念叨。吉冈安直也跪在地下跟着溥仪一起磕头。溥仪发了一阵疯之后啊，一个现实的问题摆在面前，伪满傀儡政权怎么办呢？
对此，吉冈安直也很茫然。这事儿啊，得请示关东军。关于伪满傀儡政权垮台的具体时间，以溥仪为首的伪满当事人的回忆错乱矛盾，由此影响了很多关于这一历史的研究成果。您看我的前文上记载啊，自然会有一个印象，就是在天皇宣布投降之后啊，他就退位了。事实不是这样的。天皇虽然宣告了投降，但天皇在很大程度上是日本国家的一个偶像啊，他不直接掌握国家政权，而关东军就是将在外，军命有所不受。对伪满汉奸来说，顶头上司是关东军啊，伪满傀儡政权的存亡掌握在关东军手里。那么关东军的立场如何呢？在通话的伪满国务总理张景惠急忙与关东军联系，想领受组织的懿旨。这个时候的关东军已经乱套了，前两天刚把司令部迁到通化，东京大本营又命令他们迁回长春，这不折腾人吗？所以14号的晚上，三田乙三啊，他不是司令官吗，领着司令部人员啊，就飞回了长春。刚刚落脚，喘息未定，就听到了天皇的广播讲话。听完圣旨，三田乙三率领所有幕僚大哭了一场。哭完了之后啊，就派副参谋长松村少将坐飞机赶紧到日本，跟大本营联系是否遵旨停战投降这个事儿。深夜，松村少将从东京打来电话，告诉关东军司令啊，说现在军部的意见啊不一致，让关东军自己看着办。另外，松村还说了让在场的所有人都目瞪口呆的一句话，他说陆军大臣已经在今天早晨切腹自杀了，说怪不得军部没有意见了，爱咋办咋办啊？怎么办啊？天皇已经决意投降，大本营举棋不定，前方的战斗还在持续，每一分钟都有人员伤亡，所以得赶紧拿主意啊。关东军在手忙脚乱中折腾了一天之后，1945年的8月16日深夜，司令官三田决定开会研究啊。深夜这个会议就开始了啊，会议的议题是两个啊，实际上就是一个，或者是坚持抵抗呢，还是立即停战投降呢？听说要投降，会场中的多数的军官们就激动起来了，他们叫喊着要打到一兵一卒。他们说我从当兵的那一天起就立志为国捐躯，发誓宁死不当俘虏，即使牺牲性命也要为日本的复兴留下火种，不能投降。这不是在说空话，几十年间这是日本军国主义的价值观，战死是军人的理想结局，投降者是无颜活在世界上的。这会开的差不多一边倒了，室外呢没资格参加会议的军官呢在外边示威，走廊里不时传来枪声和手榴弹的爆炸声。由于是战争期间啊，参加会议人员大多携带武器，所以有的人拔出了手枪，有的人拔出了战刀，所以现场气氛非常紧张。在这种情况下，关东军司令山田乙三和参谋长秦彦山郎依然没有表态。时间已经是1945年的8月17日的凌晨了，还没有争论出个结果，赶紧拿主意啊啊！没有结果，但这个时候啊，激进分子的气儿也泄得差不多了。于是，关东军参谋长秦彦三郎发言了，他流着眼泪说：“我们作为军人，除服从陛下命令，
别无终结之道可言，否则将永世成为乱臣贼子。那些顽固坚持抗战的人，最好是先把我的头砍下来，然后再进行。看来参谋长是主张投降的。紧接着，关东军司令山田乙三用和蔼又不失坚定的语气说：“诸位心情我十分理解，但是我们是什么样的部队呀？什么部队？杀人放火的鬼子兵呗？不是，我们是皇军，是天皇的部队。既然圣断已下，本军只能奉带圣旨，全力以赴结束战争。”山田话音一落，现场响起了一片哭声。1945年8月17日，关东军司令部向全军下发命令，宣布停战缴械。于是自日俄战争以来，在中国东北横行了40年的日本关东军灭亡了。从1904年日俄战争，特别是1931年9·18事变以来，日本关东军对中国东北实行殖民统治，残酷镇压中国抗日军民，疯狂掠夺粮食和矿产资源，把中国东北变成日本进一步侵略扩张的重要战略基地。1945年，苏联红军出兵东北，关东军最终得到彻底覆灭的下场。关东军的覆灭意味着伪满政权也即将烟消云散，但是溥仪此时却不合时宜的要搞一个退位仪式。那么溥仪为什么要这样做呢？1945年8月17日，关东军宣布停战投降。那么当天的下午，伪满洲国国务院总务厅长官五部六丈啊，这是个日本人，飞来了通话，领着张景惠还有其他的伪满大臣们，坐火车来到了溥仪藏身的大栗子，在铁矿的职工食堂里边召开了一个内阁会议。五部六丈啊，首先发言，他说啊，天皇已经宣布投降，事已至此，只好奏请满洲国皇帝自行决断。五部的话说得非常委婉，但现场其他伪大臣啊听懂了他的意思。于是伪国务总理张景惠就发言了，他说日本已经投降，对满洲国来说啊已经失掉了依靠和存在的意义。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呢，我想奏请皇帝亲自宣布退位，宣告满洲国的终结，各位意见如何呀？现场其他伪大臣无一人发言。于是五部六丈、张景惠、西洽、张士仪这些人啊一起去见溥仪，商洽退位事宜。一会儿这些人就回来了，张景惠说皇上已经批准了退位的决定。众人立即忙碌起来，有人去起草退位诏书，有的人去找皇帝玉玺，同时紧张地布置会场。布置什么会场啊？他们要搞退位仪式。你看我们中国历史上改朝换代啊很频繁，哪一个王朝灭亡了，统治者或者死或者跑，还没见哪个王朝还搞个退位仪式啊？他们要搞这个玩意儿，估计是日本人的主意。1945年8月17日的午夜，一个历史性的时刻到来了，伪满洲国解体和溥仪的退位仪式正式举行。半夜了，据亲历其事的日本人回忆，会场是在一间十分简陋狭隘的日本房间，没有一样像样的摆设，所有伪大臣都哭丧着脸站在四周。房屋中间的地方啊，放了一个简陋的木桌，一盏昏暗的电灯挂在天花板上，引来数不清的飞虫乱飞乱撞。突然日本式的拉门呢被推开，
只见溥仪身穿伪满洲国元帅礼服，胸前挂满了勋章，穿着皮鞋，踩着席子，直接走到了会场的中间。日本人对这个情节印象很深，因为进日本房间得脱鞋，他溥仪没有脱鞋，直接就走到了会场中间。现场伟大臣随即90度鞠躬，然后抬头，只见溥仪面色苍白，表情僵化，机械地接过退位诏书，抬高声调念了起来。2分钟后，五步六丈用日语再念一遍这个所谓的诏书，念完之后就扔进了历史的垃圾堆，所以我们现在啊看不到原文了。仪式结束了，伪满垮台了，溥仪退位了。据日本人记载，溥仪放下诏书，扫视了一眼群臣，开口说了段话，他说，本人基于日满一德一心之大义，现在退位，希望各位注意自己的身体健康啊！如有幸长生在世的话，想还能有再见的机会吧。说完，溥仪开始跟伟大臣们握手，现场随即响起了一片哭声。握手告别完毕，溥仪直接走出了屋子，摇摇晃晃地消失在黑暗之中，没有一个人起身相送，溥仪身边也没有了前呼后拥的随从。从现在起，他不再是皇帝了。原伪满洲国国务院的日本秘书看了一眼时钟，显示是0:30。1945年的8月18日已经开始了。溥仪3岁登基，6岁退位，但那个时候的他还不懂事儿，一切都是命运的捉弄，他不承担任何历史罪责。然而这次退位却是他自作孽的结果。自从被逐出紫禁城之后，他逆历史潮流而动，阴谋伏笔清朝，甚至跟日本军国主义相勾结，直到走上了叛国投敌的罪恶之路。虽然其中不乏被侵略者欺骗逼迫的因素，但他自己应该承担的历史罪责依然是非常沉重的。不夸张地说，他即使有100条性命，也难以抵偿中国东北3000万人民14年间蒙受的苦难和迫害。至此，历时13年0.5个月的伪满政权终于结束了他的生命。正所谓树倒猢狲散，溥仪退位之后，原本为伪满政权效命的官员纷纷各奔前程。那么溥仪的未来之路将会何去何从？日本人还将会如何控制溥仪呢？新的一天来到了，溥仪及其随行人员发现临时行宫周围没有了往日的3步1岗、5步1哨的戒备森严的景象了。关东军警备部队撤离了，伪满14年间不离左右的日本宪兵们不见了踪影，一种孤独和恐惧的感觉袭上每一个人的心头。改朝换代，兵荒马乱之际，皇族被扔在了荒山野岭之间。关东军警卫人员撤走之前，把溥仪身边的一连禁卫军缴械送回了长春。后来有学者说，这是为了控制溥仪而解除了他的武装。我就奇怪啊，这个时候还有控制溥仪的必要吗？伪满都黄了，关东军也散了，还控制他干啥？再者，禁卫军根本不是溥仪的武装。这个时候，伪满军队纷纷掀起一股反正的热潮，向往日的组织反戈一击，所以这个举动还是为了溥仪的安全。早晨，张景惠来见溥仪，
昨天还是君臣关系呢，但是昨天晚上那个满洲国不是解散了吗？但是呢，毕竟呢过去的皇帝，所以呢这张景惠对溥仪还是使用了个尊称啊，管溥仪叫溥大爷。哎，张景惠已经70多岁了，溥仪才40岁啊。张景惠苍老了很多呀，受到了强烈的刺激，开口叫了声溥大爷，然后说呢，说俺们在长春呢还有些公事儿需要回去处理，然后就跟溥大爷挥手告别了。溥仪不知道也不关心这些人还有什么公事，伪满都不存在，哪还有公事啊？啊，溥仪这个时候是自己祖坟都哭不过来了，还管他乱坟岗子的事儿啊？当时这些伟大臣们都急于返回长春呢，大荔枝火车站已经水泄不通了。为什么呢？他们要赶紧成立一个组织，叫东北地方维持委员会。至于替蒋介石维持还是替苏军维持，要看情况再说。现在正为委员长的位置争得头破血流。你别看70多岁张景惠啊是前伪满的国务总理，他没有绝对把握出任这维持会委员长，所以急于回去去拼争去。他说的公事指的就这个事儿啊。溥仪身边还有4个日本人，分别是原地势御用挂吉冈安之，一名日本宪兵，还有扶着伪地宫中天照大神祭祀的桥本虎之助及其助手4个人。吉冈依然以主子自居，对溥仪发号施令。溥仪下令烧掉身边多余的东西，在长春未烧完的电影胶片、继续焚烧，几十本日记也扔进了火堆，伪满洲国陆海军元帅礼服化为灰烬。最让溥仪痛心的是，从长春捧来的列祖列宗的牌位也被烧掉了。在火堆前，溥仪跪地大哭。大家知道，烧掉的不仅是祖宗的牌位，也是他前半生扶庇大清的精神支柱。溥杰回忆说，随着烟消灰烬，说明清朝确实是灭亡了，他不可能再复兴了，关于他的任何幻想都破灭了。抬起朦胧的泪眼，看着巍峨的长白山，不禁百感交集。在这座曾经被康熙、乾隆皇帝视为满族发祥的圣山的脚下，火化了祖先的牌位，永远结束了帝制的历史，这真是一种历史的宿命。擦干眼泪，茫茫前程令人困惑，溥仪打心里希望能够回到北平，哪怕做一个最普通的平民百姓，他也心甘情愿，但这是绝对做不到的。如果出国避难的话，世界上哪个国家会收留他呢？看着所有人期待的眼神啊，溥仪的心都快碎了。在他面前啊，只有一条路可走，那就是流亡日本了。然而到了日本就能保证平安吗？溥仪的下场如何？他的面前真的就剩下死路一条了吗？请看下集，谢谢。1945年8月15日，日本天皇宣布无条件投降。1945年8月17日午夜，伪满洲国解体和溥仪的退位仪式正式举行。溥仪结束了他伪满洲国傀儡皇帝的生活，即将走上逃亡之路。他知道中国人民是不会原谅他的所作所为的，中国也不可能有他的容身之地。此时的溥仪真是有点上天无路入地无门的感觉。那么他能够逃向哪里呢？请继续关注辽宁师范大学郁大华教授为您讲述末代皇帝溥仪第19集沈阳被俘。即将播